Hello， 大家好，我是今天的主播。今天我将带大家来了解一下我们的宁乡产业园。今天雾蒙蒙的天气啊，也是为我们的宁乡产业园蒙上了一层神秘的面纱。但是没关系，今天让我为大家带大家一起进入我们这个神秘的宁乡产业园。大家可以看到我身后这一条就是我们的三一湖。据说啊，这一条湖是保留了我们的原生态。其实在工业园中能够看到这么大面积的绿化环境就是非常难得了，在工业园里还能够看到这样一条原生态的湖泊也是更加难得的一件事情。在湖泊的左边这边就是我们的行政大楼啦，我们的一些职能办公的单位都是在这边进行办公的。在我们湖泊的右边这边就是我们的餐饮中心，我们平时的就餐就是在这边。好，我们朝这边走。这边也可以看到我们的绿化面积确实也是非常的广，走在里面就像置身在公园里面一样。面前竖的这一块牌子就是我们三一这个名字的由来了，就是我们给自己定的目标，就是创建一流的企业，造就一流的人才，做出一流的贡献，这三个一就是我们一直追求的目标。在右边那边就是我们的一个国旗广场，平时我们的一些早操活动就是在这边进行。下面就让我们一起去看一下厂房。现在在我们面前的就是我们的一号厂房，在这边里面会有我们的一个小吨位的装配线，等一下我们也是会去参观这边。门口的这一句标语，把三一办好，办成世界级的企业，这是前任总理温总理对我们三一的殷切嘱托。朝前走啊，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楼全部都是一个呈品字形建立的，这也是我们的品质改变世界，也是以这个为灵感创建的。前方白色的楼房，那就是我们的联合厂房了，在这里会进行我们的一些零部件的下料、喷漆等八大工艺都是在这边完成。在这边完成了我们的零部件的装配之后，我们的零部件就会通过一条空中运输线运输到我们刚刚说的一条小吨位的装配线上进行装配了。在我们小吨位装配线的末端，我们会有一个小型的测试，这就是对我们的起重机的一个光速的测试。在完成了我们光速的测试之后，我们的起重机就会运输到前方有一个小型的测试场。这边测试场的话，我们主要是对一个起重机的一个臂架的基本性能进行的一个测试。测试完成之后，我们在厂房的外围会有一个大型的路面测试场，在这边的话主要是对我们的起重机的一个轮胎和发动机的一些性能的测试。在完成了这所有的测试都合格通过了之后，我们的起重机才会正式下线投入到销售当中。由此可见，我们把质量这一关也是把控得非常的严格。在大型路面测试场的对面啊，就是我们的宿舍了，里面的话也是环境非常的优美，我们的领导和一线工人都是居住在这边。可以看到的就是我们的前期一二期的工程，总占地面积是2600多亩。我们的一共是有四期工程，目前我们的第四期工程是处于规划当中，第三期工程目前是在这边，我们是用于一个废旧车辆的一个放置。在这边的话也有我们的一个直升机的停机坪。现在大家看到的就是我们宁乡产业园的一个大致的分布，接下来就跟我一起去了解一下小吨位的装配线吧。这边就是一个我们的小吨位的装配线，观众们可以看到我们的装配线就是获得了非常多的荣誉和评价。在我们这一条装配线上啊，一共是有22个工位，现在我们所处的就是一个前期的工位，是对一个车身车架顶端的装配。各位观众可以看到，
的一个零部件的一个分析，把它处理之后，通过这条空中运输线，现在可以看到我们的一个车架进行运输线上，直接运输到我们的一个小吨位的装配线上进行装配。现在我们进行的是一个车身的底装，其实在我们的底装上，我们有非常多的零部件都是三一自制的，比如说阀门呐、油箱啊、控制器，这些都是我们三一自制的。但是像桥啊、轮胎这一类，我们都是采用的国外进口。现在可以看到，这是我们的一个第二个工位，是悬架的装配工位。其实我们这一条的装配线是我们最先采用了很多的最先进的一些科技的一个工位。然后这边可以看到，我们每一个工位都配备了一个 Max 报工系统。这边的话，我们的工人通过刷卡可以将他们的一个工作的进度体现在这个机器上。那下一个工位甚至下下个工位的工人都可以了解到我们的进度，从而做好一个生产的计划。在我们的 Max 报工系统上面，不仅是可以进行一个报工啊，也是可以进行一个物料的报缺。现在大家看到的就是我们的一个车架翻转的工位，就是将我们的车身翻转过来进行我们的一个车身的车架的上装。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是通过这样一个吊车来进行一个翻转功能。前面就是我们的一个轮胎装配的一个工位了。
前啊，轮胎装配是非常困难的，需要两个工人抬着轮胎，然后一个螺丝一个螺丝的给它拧紧。现在啊，我们采用了一个非常智能的机器，叫做自动拧紧机，这样子使我们轮胎的装配只需要2分钟就可以完成一个轮胎的装配。这边可以看到，这就是我们的自动拧紧机。在前任总理温总理视察我们宁乡产业园的时候啊，他就问过我们的工人，装一个轮胎难不难？我们的工人说不难。他也是和我们的工人一起使用这台自动拧紧机拧紧了轮胎，当时对我们的工人啊也是莫大的鼓励。今天就到这儿了，拜拜。